双春妹妹嫁入皇宫前夕，遭人谋害，凌辱致死。身为姐姐的她，脱去一身戎装，马不停蹄地去替嫁。听说凤家大小姐被一伙山贼掳了去，受了好大的折磨。凤家出动亲卫，才把人救回来，好像已非完毕，这怎么还能入宫做皇后？凤家出钱后，这凤大小姐更是好命。先帝找人算卜，她能庇佑我南齐昌盛不衰，是皇后的不二人选。不会真出啥事吧？新娘子咋还没出来呢？凤大人，我已经喝了好几杯茶，实在喝不动了。令千金这是怎么了？要不我去新房看看？这一直等着也不是法子啊！若误了吉时，我可不好交代。定是见那舍不得女儿嫁人，她素来是这样。我再让人去催催，嬷嬷再稍作片刻，必然不会误了时辰。夫人，小姐，宫里的人又催了。你且回去传话，就说嫁衣有问题，让绣娘补几针。夫人，不得行啊！那嬷嬷已经催了好几番了，这要是再不给个准话，只怕要闯了来。这可怎么办？你是何人？母亲，是我九爷。凤大小姐此前遭贼人所掳，皇贵妃为皇室名声着想，特命宫中女官来查验。查验什么？查验什么？当然是查凤大小姐是否还是完璧之身。什么？在新娘出嫁当天验身，如此羞辱人，实在是前所未闻。夫人，这可是皇贵妃娘娘的命令，您还敢违抗？即便是皇贵妃，也不能如此唐突行事，把我凤家的女儿当什么了？哼，凤夫人，您这是要敬酒不吃吃罚酒了，那就得罪了。给我上！放肆！我凤家总共出过13位皇后，都有贤名。今日有人以我清白，既是我一人之过，不愿陷整个凤家于不义，唯有以死明志。劳烦母亲为我寻3尺白绫，待我死后，我的尸体尽可让他们查验，届时便可知晓女儿是清白的，如此也不致拖累凤家的名声。万万不可呀！凤大小姐，事不至此。若您真的清白，便不要害怕验身。这2位女官都是经验颇丰之人，定会好好伺候着。公公，究竟是皇贵妃娘娘疑心我，还是皇上疑心？想来不可能是皇贵妃娘娘，她一个后妃，怎敢越界？质疑我这皇室3书6礼聘下的皇后，只能是皇上或者太后疑心，借了皇贵妃的名义。凤大小姐，您岂敢？如果是皇家疑心于我，我凤家的女儿不受这莫须有的污名，即便今日这婚结不成，也要上云台山皇陵，诉一诉这冤屈。凤微墙那贱人，她真是这么说的？是。她敢嫁进宫来，不怕大婚夜被揭穿？难道消息有误？她根本没有失真。娘娘，奴才不知啊。废物，一群。
跋扈的气焰。及时到，凤九颜身披金丝彩凤嫁衣，头戴凤冠。当夫妻对拜时，风吹起她盖头的一角，她看到了暴君的脸，俊秀白净，眉眼温和，不似传闻中的暴戾阎王模样。男人也瞧着她，但只有一瞬便移开了，还是个守礼的人。小姐，皇上和奴婢想的不太一样，看起来没那么凶神恶煞嘛。都说皇上不好服侍，曾一日斩杀数10位大臣，后宫那些自荐枕席的女子也都以极其残忍的手段被赐死，甚至还说皇上是杀神转世，嗜血暴力。今日见到皇上，那可是谦谦君子，温润如玉，原来传言不可信啊！真是有眼无珠，今日那位是瑞王爷，代替皇上行礼呢。你说刚才是瑞王代行的礼，那皇上呢？日是容妃的忌日，皇上去祭拜。小姐，这皇上他怎么能这样对您呢？忌日每年都有，可这大婚一辈子只有一回啊！皇上不会过来了，我们先安置。娘娘，皇上回宫了，很快就会来您这儿。难道还要再装回去？这暴君既然去祭拜，怎么不干脆待一宿，掐着点回来，匆匆圆房的吗？莲霜，再把发髻弄回去吧。呀，我的头发！娘娘，这退下，我自己来。娘娘，您的手真巧啊！娘娘，皇贵妃头疾犯了，皇上去了凌霄殿。皇贵妃一定是假装的，偏偏这个时候犯头疾，哪能这么准时？一定是眼瞅着皇上回宫，就把人请了去。今日大婚，皇帝竟让瑞王替他行礼，这件事你们没有一人提前知晓吗？奴婢不知。哀家虽不是他的生母，但也算尽心尽力抚养他长大，怎的还养出仇来了？太后娘娘，皇上回宫了，可他去了凌霄殿。凌燕儿那个贱人，今天这样的日子也敢闹事，真是被宠的没边了，不知道天高地厚。凤微强，凤家的女儿，一点手段都没有吗？本还指望着压制凌燕儿呢，如今看来也是个无用的。大婚之夜都留不住皇上，看来注定是贵妃的手下败将。皇后娘娘也是个苦命人呐。冬夏，明日将我这香君玉扇备着，我送与娘娘。是娘娘。皇贵妃长得最像容妃，适得宠协。皇后娘娘若是个聪明的，就该顺着皇上的心意，莫要闹起来。几位娘娘，据说皇后娘娘去凌霄殿了。皇后娘娘这么做不妥，这不是让皇上厌烦吗？皇后娘娘，皇上吩咐过，太医在里面为皇贵妃娘娘诊治，任何人不得打搅，请恕我等不能为您通传。娘娘，没用的，后宫一切事都是紧着皇贵妃先来，您这个时候要见皇上，皇上不可能。谁说本宫是来见皇上的？那他来做什么？看皇上有多宠爱皇贵妃吗？本宫听闻皇贵妃患有头疾，此药乃由医所配，治疗头疾颇有成效，可让皇贵妃一试。什么？皇后娘娘真的只是来素了，她哪有这么大种？肯定是假装善良。哦，这可是极为难得的神药啊！采验，当真没问题。敢质疑我？这药正是皇贵妃娘娘需要的。娘娘，皇贵妃用了药，已经好些了。皇上说您有心了，让您先回去准备侍寝。太监以为皇后听到这话一定会十分欣喜，事实上凤九颜没有一丝喜悦。娘娘，这么多年，除了皇贵妃，皇上就没宠幸过别的妃嫔，您可是头一个呢。哼，这暴君一定长了张南江囊一样的大脸。侍寝听起来像是对我很大的赏赐，我才不需要。好了，都退下，内殿有莲霜一人伺候即可。娘娘，皇上能来固然是好事，可您这样做不是和皇贵妃闹开了吗？夫人说我们在宫里的低调，不要树敌，尤其是皇贵妃。我今夜去凌霄殿是假借送药之名，实则是探查那处的防守。防守？娘娘，你想做什么？我要亲手杀了他。不行啊，娘娘，这太冒险了。确实冒险，不愧是宠妃。那凌霄殿的防守格外严密，到处充满妖气，目前还找不到缺口，我需要再去几趟才能摸透。可是娘娘，夫人说不想让你。我不勉强你，你若也想为微强报仇，就与我一道行事。你若怕了，不敢与我同谋，就当做我什么都没说过。但我要做的，你也不可透露给他人，否则我会杀了你。娘娘，微强小姐曾将奴婢当作姐妹一般，她被害得那样惨，奴婢也很难过。若能为她做些什么，奴婢也能无憾了。既然选了，就别后悔。这个时候他是不会来了，我们安置吧。凤九颜很快睡了过去。后半夜，身上突然压来一个人，粗重的喘息着，直接要来解开腰带。他本能地抽出枕头下的匕首，黑暗中，那人扣住了他手腕。皇后，这是想弑君。
娘娘，发生何事？滚！怎么有男人声音呀？没长眼的东西，那是皇上。皇上，那个杀人不眨眼的暴君都这么晚了，他怎么突然过来了？臭丫头，跟我走。皇后，不解释解释。臣妾为求自保，随身带了这匕首，不成想惊扰到了皇上。哼！朕杀的最多的便是那自作聪明之人。您是皇上，您杀的都是该杀之人。那么，皇后，你该不该杀？臣妾的命在皇上手中，而非臣妾自己说了算。朕让你说，若是臣妾自己说，那便是不该杀。不该吗？朕可听说朕的皇后婚前遭人所辱，已然非清白之身。耳听为虚，臣妾是否清白，皇上一验便知。好，那边验上一验。他被掀翻在床，一硬物抵上他腹部。更可恶的是，男人抓着他手，让他自己握着匕首刀柄，耳边是他恶魔般的低吟。朕嫌脏，皇后自己动手。暴君什么东西，竟如此没人性！皇后再不动手，朕不介意叫人帮你。早就料到了，比起被暴君破身，自己来也不失为一件幸事。不就是受个伤吗？在战场上受的伤还少吗？真是个蠢女人！你是否清白，朕根本不在乎。既然你敢豁出一切，非要做这个皇后，就别再犯傻。比如明知朕在凌霄殿，还敢去找朕。原来这暴君是以为我为了邀宠，特意过来教训我。想来那时说事情，也是故意骗我的。他无意临幸，正合我意。皇上，臣妾知错，臣妾不会再妄图得到您的宠幸。皇贵妃是您心爱之人，臣妾会将她当作亲姐妹，像皇上您一样珍之重之。真是凤家培养的好皇后。这就是成宠后的模样嘛？只是这暴君怎么结束的这样快呀？娘娘，奴婢伺候您净身。不用，什么都没发生。什么？没有圆房？娘娘，皇后娘娘那边没有叫水。本宫就知道，皇上不会宠幸别的女人。皇后娘娘真是可怜，听说盼了皇上可久呢，肯定以为今晚能侍寝，早早让人备了热水，结果都没用上。凤微墙那贱人还想得到皇上的临幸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去，派人盯着永和宫。是，娘娘。帝后大婚，第二日当拜见太后，但却只有皇后一人前来。臣妾参见母后。皇后不必拘礼，坐吧。是，母后。皇上忙于朝政，有些事难免会顾及不到。皇后，你别在意。是。这皇后怎么一直面无表情？之前寿宴上见她时，不是挺会讨喜的吗？皇后，你是有什么烦心事？并无。平日里见到的那些妃嫔，一个个都笑得比蜜甜，会说有趣话，哪像这皇后问一句答一句，难怪皇帝不喜。御花园的花开了不少，皇后，你陪哀家走走吧。当走到隔壁的御马场，太后借口要回慈宁宫，忽然不知从哪冒出一匹疾驰的马，朝着他们这边疯跑。回家，眼看着太后就要命丧马蹄之下，突然一道人影迅速掠过，站定后抬眼一瞧，却发现救他的人竟是皇后。太后有些懵，却见他一个飞身上马背，众人见他被疯马带着远去，心惊胆战。天哪，皇后娘娘有危险，快去救皇后！娘娘，您没事吧？没事，母后莫怕，她已经平静下来了。皇后，你这马术师从何人哪？哀家真是见所未见。臣妾儿时偷马日父亲随舅舅学过骑术，只是些皮毛，能救下母后，才是用之有道。娘娘有所不知，这是西域来的烈马，送来的那匹马中，就这头突然发了狂，奴才们合力都治不住。这母马有孕了，本就容易狂躁，并且西域到南齐，水土不服，回去后切莫打骂，给他多加些五桂草，不出3-5日便可安好。是匹好马，可惜了。我们这位皇后不仅勇敢，还懂得马术，真是了不起。皇上，皇后娘娘有如此技艺，实在难得。雕虫小技也能入你的眼吗？那马惊扰太后，斩了。另外，着皇后亲自监斩。是，皇上。皇上这样做对娘娘有些残忍。瑞王，你管得太多了。皇后娘娘，皇上已经知晓您臣监救驾有功，特赏赐予如意一对，命您监斩那疯马。监斩的差事何时轮到皇后娘娘了？再说了，还是斩一头怀了孕的母马。暴君就是暴君，真是残忍不讲理。娘娘，真不能收回成命吗？这可是上过战场的良马。唉，斩吧！就在铡刀要落下时，负责牵马的工人突然手腕一马，他松绳的一瞬间，马儿急速狂奔，他们眼睁睁看着他越跑越远。
皇上，马跑出了御林，已经消失无踪了。皇上，皇后娘娘在外请罪，皇后监斩不力，罚公分1年，其余人革职，逐出宫去。臣弟见过皇嫂。瑞王殿下真俊呐，白白净净，儒雅有礼，这性子可比那动不动就杀人的暴君好多了。如果小姐嫁的是瑞王多好。皇嫂昨日监斩，可有受惊？并无。昨日皇嫂制服那匹马时，臣弟恰好看到你的身手很好。其实皇上喜欢会马术的女子，皇嫂从这方面着手，或许能获得圣宠。凤九言看他一身白衣的样子，对他的印象不差。多谢皇上，您赏赐给臣妾的浮光锦，那绣的东西太丑了，臣妾怎能穿出门嘛？便杖责了那些婢女。你也觉得臣妾做错了吗？杀了便杀了，什么人？抓刺客！这刺客的轻功太诡异了，一个眨眼的功夫就化作青烟就消失了。刚躲过了那些侍卫和机关暗阵，这又来了一个，看着内力十分深厚。男人掌心运气成火球，向着他攻来。女人一个空翻，反降落在男人背后，同时拔出短刀刺向男人。这刺客很强，光论速度就在我之上。我靠，我的腰！原来是女人。她究竟是谁？暴君身边的暗卫吗？真是太强了！老娘请你们吃霹雳蛋。娘娘，您没事吧？不是，去把夜行衣藏起来。可恶，方才那男人的一掌令我的腰伤复发了。连双刚走出内殿，迎面瞧见一人，他从光影中走来，容颜俊美，一袭龙袍象征无上身份。没想到暴君长得如此俊朗，就像画本子里的妖孽，勾人心魄。但是好可怕呀，他就像是夺命的阎王。奴婢参见皇上。先前那刺客便是消失在永和宫内，这么短时间他不可能离开。皇上，娘娘在沐浴。皇上，请恕臣妾无法起身行礼。萧玉目光凌厉的一扫，确定那浴房里藏不住人，遂转身离去。连双刚要松一口气，可突然帝王脚步一停，这么晚了，在沐浴。站起来！这是怀疑我吗？皇后，没听见吗？男人的气势逼近，但此时凤九言身上不着一物，若是站起身，被看光不说，他腰后的掌击伤痕定会暴露。见他半天不动，萧玉的眸光变得愈发冷。果然有问题。腰上有伤？没有，皇上怎会这样问？萧玉知道皇后没什么大问题，收回手，眼睛并未在他身上多做停留，转身便走了。娘娘，他们不会再来了吧？太吓人了！暴君那么宠爱皇贵妃，如果知道娘娘意图行刺他，只怕会将娘娘活剐了。娘娘，您这是受伤了吗？我需要运功调理，你去殿外守着。先前那个男人的功力很高，我强行化开的掌力，才导致气血逆行了。原来后宫无主，皇上才将皇后金印暂交给皇贵妃，让其行使后宫管理大权。可现在已经有您这位皇后了，皇贵妃还有什么理由霸占着金印？皇后娘娘，此事您该和皇上说说。皇上再宠着皇贵妃，也不能让人越权行事，乱了宫中法度啊！娘娘，您可别听他们怂恿，他们都是想利用您呢。不，这金印得要。他想要金印？是皇上，娘娘在殿外求见，就是为了金印。都知道金印在皇贵妃那儿，皇后这不是存心找事儿吗？告诉他，再这么不安分，朕索性废了他。奴才遵命。皇后娘娘，您还是请回吧。金印一直是由皇贵妃保管，皇上不可能从她那儿收回的，除非皇贵妃自己不想要了。娘娘，这金印我们还是别要了吧。娘娘，皇上，臣妾出嫁日，母亲劝诫要尊敬公婆，谨言慎行，不违背丈夫，顺从夫家，此乃妇道。但入宫以来，太后也常言教导：夫为君，妇为臣。若丈夫行事不端，臣妾亦有拨正之责。今皇上宠一宫而废3000粉黛，难当明君之道，倒有效法纣王昏庸之行。金印落于凌霄殿，后宫无法各司其职，此乃皇上大错。皇后娘娘，您可别再说了，那是皇上，是南齐斗王，谁敢说他的不是？这皇后娘娘莫不是疯癫了？为了金印命都不要。皇后好得很呐！来人！皇后言语无状，干犯盛怒，令其禁足永和宫，反省自宫，任何人不得探视。真是滑稽可笑！她莫不是想效仿祖上的孝贤皇后，以为剑走偏锋劝谏皇上就能博个好名声？就是河宫上下谁不知道，娘娘您是皇上的心尖宠，这金印不给您给谁？还将太后娘娘搬出来，以为能仗着他老人家的事，殊不知皇上与太后早已母子离心。行了，本宫罚了，你退下吧。是娘娘。
娘娘，赵钱为您办事也算忠心，但他近来越发不安分，时常将宫里的物件卖到宫外。他只要是把好刀，本宫用着舒心就成。娘娘说的是。娘娘，您为什么要这样做？这对您根本一点好处都没有啊！永和宫清静了，这便是好处。哦，娘娘，原来您不是真心想要金印，而是厌烦了那些每日来请安的妃嫔。可是这代价也太不值当了。不止，永和宫主位被禁足，反倒没那么多人盯着。之前有很多人盯着吗？东院墙角，西院那棵老槐树，北边的房顶。娘娘，您的意思是那些地方都有暗哨？是皇上派来的吗？为什么啊？为君者大多疑心深重。奴婢知道了。如此一来，您不必每日去慈宁宫请安，那些妃嫔也不会来烦您，外面那些暗哨也会慢慢消失，这样您就有更多时间做事了，对吗？不错，姐姐，等我做了皇后，我保护你。可他没等到微强坐上皇后，只等到那噩耗。若是不能为微强报仇，他还有何颜面做他的姐姐？皇贵妃必须死！今夜你守好内殿，我出去一趟。娘娘，您出去做什么？先找个能埋尸的好地儿。埋尸？娘娘这就要动手刺杀皇贵妃了吗？这井的位置不太对，还没见过设在墙角的，难道是机关？这是哪？这不是那晚打伤我后腰的男人吗？他一个暴君的暗卫，怎会在此处？我不慎掉落，你可知出口在哪？这宫女禁不住我的身份。她就是那晚夜袭凌霄殿的女刺客，胆子很大，一次不成还敢来第二次。不过比起直接杀了她，审问出她背后的主子更为重要。那就先废了她的功力。刚要下手，密室里的烛光瞬间熄灭。凤九言手持一枚银针刺入他后颈的穴位，那银针入体后，小雨的胳膊短促的麻痹了一下，他成功挣脱他的铁爪。再动一个试试。滚下去！原来你会说话。天水之毒，这毒谁给你下的？中了此毒，九死一生。还好你遇见了我。千羽飞针，他这毒放眼天下，只有段氏一族的千羽飞针能逼退。为何不继续解毒？先告诉我，下毒者是何人？先解毒，不解这毒，你便不用出去了。好个恩将仇报！突然，他的视线落在白玉床上，发现机关貌似就在床上。他按下后，不假思索，施展轻功便离开了那密室。皇上，属下等护卫不力，竟让刺客闯了进来。找到他，朕要活的。遵命。娘娘，您走后没多久，桂嬷嬷就来了。太后让她送了些珠宝首饰，还说您之前被皇上罚了1年俸禄，如今又遭禁足，宫里上下都需要打点，没点东西傍身可不行。奴婢擅作主张，谎称您病着，现在您给收下了。将他们收好，他日再还给太后。等杀了皇贵妃报仇后，不会在宫中久留，没必要留着这些东西。娘娘，您这回没受伤吧？无事，你且退下。是，娘娘。凤微强还活着，真好。谁？我们途经此地，想问问路。你们干什么？您是九妍小姐。奴婢彩玉是微强小姐的贴身侍婢。九妍小姐，不，皇后娘娘，您怎么会来？有着在世扁鹊之称的宋神医，那宋神医可是有钱有权都请不到的，看诊全凭缘分和心情。起来说话，我且问你，微强还活着的事，凤家有几人知晓？除了奴婢，就只有老爷和管家。这铁链连睡觉时都要锁着吗？回娘娘的话，这是为了防止小姐醒来后跑出去。虽说服了安神药，小姐能睡着，可她醒来的时间却不定，索性就不敢给她解开了。但奴婢每晚都会给小姐的腿上擦药，不会让铁链磨痛了小姐。活着就好，活着就能医好她。不，娘娘，容奴婢说句大不敬的话，小姐这样痛苦的活着，倒不如娘娘您知道，
他们不只是糟蹋了小姐的身子，小姐被送回来后一直呕吐不止，她吐出来的不是食物渣子，而是人排出的秽物，还用烧红的铁钳残忍地对小姐。大夫说，小姐再也无法生育了。奴婢斗胆一问，您是不是打算杀了皇贵妃报仇？娘娘，小姐清醒的时候，让奴婢一定要转告您，她不希望您为她杀人。皇上宠爱皇贵妃，把她保护得极好，她那寝宫的守卫最为森严。尽管您武艺高强，万一您失手或留下什么痕迹，那不只害了您自个儿，还会牵连整个凤家。小姐宁可自己死，也不愿将您牵扯进来。她希望您能自由自在地活着。好，姐姐答应你，不杀她。但不取人性命，同样也能让人死。不可让父亲发觉我已知晓魏强还活着的事。是，属下明白。山匪查得如何？那些山匪早已逃之夭夭，离开了原来的山头。属下去各个赌坊、花楼，但终归有诸多不便，所以至今没有线索。我会找些人帮你。皇后娘娘，奴才是凌霄殿召前，皇贵妃突犯头疾，皇上差奴才来问，您那药还有吗？赵公公，您别着急，皇后娘娘许是还没起，奴婢去催一催。那你可得快点儿，这都敲了许久，也没听到有人应门。是，这就进去。娘娘，皇贵妃娘娘头疾犯了，您这个时候若能献药，皇上必定记着您的好，那您也就翻身有望了。您说是这个理儿不？药没了。娘娘，真就没了？您要不再找找？孙嬷嬷，你这是什么话？娘娘自个的东西，难道还记得不如你清楚？娘娘怎么说，你就怎么回。莲霜这死丫头，居然也敢来教训我！若非被困在这永和宫，没法医嘱，早令汤高知了。谁愿意跟着一个没用的主子吃苦？派去永和宫的人呢？皇上，皇后娘娘说那药没了，让皇后滚过来。皇上，皇后娘娘她闭门不见。带上侍卫去永和宫搜。皇上，臣妾快疼死了。娘娘，皇后娘娘，您就不能给个软话吗？这下好了，侍卫都来了，他们要搜查，这查不出来倒还好，万一查出来，您……孙嬷嬷，你可闭嘴吧。莲霜，去开门，把我的话传给他们。皇后怎么说？皇上，皇后说，她说巧得很，又找着了一瓶药，她可以把药交出来。可是说，皇后娘娘要您答应雨露均沾。皇后娘娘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要挟皇上！你这种方式强求皇上的宠幸，他把皇上当什么了？那可是一国之君呐，岂能受他一个妇人胁迫？先前皇后送的那药好用，萧玉便让太医院研制，但至今没有成果，只因缺了几味重要药材。本以为皇后真有那么好心，竟然又要胁迫她，好得很呐！她还说了什么？皇后说，您多犹豫一瞬，皇贵妃就会多疼一刻。您若是不答应，她就是毁了那药，也不会交给您的。还说，纵然君子一诺千金，可还是圣旨更可靠。要您光口头答应还不成，得下旨。完了，皇上不会杀了我吧？娘娘，你想要皇上的宠幸，也不能这么干呐！难道您要一辈子用药逼着皇上和您行夫妻之事吗？这传出去也不好听啊！听说了吗？皇后娘娘趁火打劫，用治疗头疾的神药，正威胁皇上呢。皇后可真让我等长见识了，如此卑劣的手段都使得出来。我就知道他大婚那晚主动献药，没安好心啦。还是凤家女有本事，入宫前就想好怎么尝宠了，就是不知道这安宠她受不受得住。皇上只怕掐死她的心都有了。皇后真这么说？太后，老奴可从未见过如此行事的贵女，这实在有损皇家颜面啊！而且皇后难道没为凤家名声想过吗？强行求宠，简直是……唉，糊涂啊！看来皇后是想赌一把，打算母凭子贵。也不知凤家是怎么教她的，做皇后做成这样，闻所未闻。圣旨到了永和宫，莲霜跪在自家娘娘后头，压根不知道是怎么听完那圣旨的，只知道皇上答应了娘娘的条件。长侍孙嬷嬷也是满头雾水。皇上不仅没有降罚，还答应了皇后。一定是皇上太在乎皇贵妃，这才受了胁迫。皇后娘娘真是好生歹毒啊！皇后娘娘，圣旨已下，药您该交出来了吧？自然。娘娘，您这么做实在太冒险了。关心则乱，皇上若真的宠爱皇贵妃，再苛刻的条件都会答应。一直听说皇贵妃有头疾，奴婢一直以为是她逞宠的手段，没想到是真的。您大婚那晚，她以头疾发作为由抢走了皇上，奴婢还当她装的呢。皇贵妃患有头疾一事，凤九妍很早以前便知道了。至于她为何恰好有着治疗头疾的神药，则是因为她自己也有头疾，这药还是某人为她特意配制的。可惜了，
那么好的药，便宜了皇贵妃。哼，便宜吗？微强被折磨成那样，怎么会让皇贵妃死得太爽利？这次的药里可加了好东西呢。皇上，皇后怎敢如此做？若是知道这样，臣妾就是痛死，也不愿您被他所胁迫。凤微强那个贱人，他怎么敢？爱妃用了药，便好生休养着，不要思虑太多。那皇上，您真的要如皇后所愿，去宠幸他吗？已经下了旨，君无戏言。娘娘，皇后若真的得了皇上的宠幸，您在宫里的地位就不是独一份了。娘娘息怒，皇上怎么可能会宠幸她？一个早已不清不白的女人，还敢厚颜无耻地跟我争宠，真是不自量力啊！到底是皇后娘娘有本事，皇上居然真的答应了。那算什么本事？就是拿皇贵妃娘娘要挟皇上，这样的下作手段，我可做不来。等着看吧，皇上必然会厌弃了她。入了宫，便都是姐妹，我们该替皇后娘娘高兴的。你说什么？皇上妥协了，这可真是太阳大西边出来。皇帝那么强势专制的一个人，居然会甘受要挟。唉，太后，皇上这都是为了皇贵妃啊！老奴也没想到皇上能为她做到这个份上。皇后这一步棋，算是歪打正着了。不是歪打正着，恰恰说明皇后也是个不择手段的聪明人。或许对付皇贵妃，就该不要自个的脸皮，不畏人言。皇后这招是富贵险中求，太阳快下山了，永和宫今夜注定热闹了。太后莫心急，往好了想，皇后娘娘承宠，便是破了皇贵妃独占圣宠多年的局面。一旦开了这个头，宁妃他们也能陆续跟着沾光了。是啊，也该让皇贵妃栽个跟头了。皇上，今夜是去凌霄殿，还是改嫁永和宫？什么？皇上这就要去宠幸皇后娘娘？皇上，侍寝的娘娘已经到紫晨宫了。皇后这是不想活了吗？就如此等不及要我的宠幸？看来她大婚那晚说什么不会争宠，都是假话。果然，后宫里的女人都是这样。出去候着。是，皇上。是何人？皇后呢？是何人？皇后呢？臣妾是江嫔，在皇贵妃宫里，臣妾见过皇上。皇后呢？回皇上，是皇后娘娘安排臣妾侍寝。什么？今晚侍寝的不是皇后？皇后这是做什么？欲擒故纵吗？江嫔也很意外，白天听闻皇上答应了皇后的胁迫后，她心里特别不舒服，哪知转头就来人告诉她，皇后安排她今晚侍寝。到了紫晨宫，她既紧张又兴奋，可是皇上一掀开帘子，看到是她后，那脸色就像要杀了她似的。皇上，送回去。不，皇上，臣妾是被皇后娘娘安排来的，臣妾不是自个儿来的呀。皇上，您别送臣妾走，臣妾等了好久。他还在诉说衷肠，萧玉却早已迈步离开。他并非怜香惜玉的人，后宫中唯一能得他亲眼的，只有皇贵妃。娘娘，皇上他来了。呵，来得比我预料的快。皇上来做什么？你是真不知道，咱娘娘白天还卯足了劲邀宠，晚上却让江嫔替她去侍寝，这不是摆明了在戏耍皇上吗？皇上可是九五之尊，他哪能受这气呀？娘娘，我们的命都在您手里呢。本宫何时说要侍寝了？啥情况？难道是我想错了？可是大家都这样想啊，毕竟在这宫里，谁不是为自己争宠啊？哪有给别人争取侍寝机会的？傻子吗？什么？侍寝的不是皇后娘娘，那是谁？是江嫔，没侍寝成，还被赶了出来。江嫔，她侍寝，凭什么？居然被皇上赶出去了，江嫔这下可丢大脸了。何止呀，只怕皇贵妃也容不下她了。贤妃姐姐，你听说了吗？今晚皇后安排的江嫔侍寝。秀啊，老实说，我也没想到皇后娘娘会这样做，看来她是真心想让皇上雨露均沾。姐姐高看了皇后，姑母说过，这宫里没有一个女人不想着争宠的。皇后哪里会为我们着想？她是自己想侍寝，又不敢，就找江嫔试水，还想让皇上和我们觉得她是个贤后。只是对皇上用欲擒故纵，下场会比江嫔更惨，你知道吗？她居然直接把江嫔送到了紫晨宫。我听说皇上去永和宫时，那脸色是相当可怕。什么？皇上去了永和宫？那皇后娘娘不会出事吧？都退下。臣妾见过皇上，这不是那日与我交手的男人吗？他竟是皇帝萧玉。皇后是要一直这么盯着朕吗？请恕臣妾无礼。凤家几代贤后
大多容颜清丽，不求貌美，到了这一代，却挑了她这美艳的入宫。凤家人之心昭然若揭，送这样的女子入宫，怎可能不争宠？谁给你的胆子，把人送到紫晨宫？臣妾按照宫规行事，不知何错之有。皇后不清楚朕的规矩，朕该好好教教你才是。皇后初入宫，不知规矩，便是身边人失职。来人，将皇后的婢女都拖出去，杖责。这下真完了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伺候了这么一个惹事的主子，莲霜啊，你莲霜这死丫头，跑得这么快，也不带上我。皇上且慢，皇后是觉得朕的惩罚太轻。臣妾擅自将江嫔送至紫晨宫，是臣妾无知所犯之错。但臣妾斗胆，敢问皇上，江嫔如何了？皇上不会是直接把江嫔赶出了紫晨宫吧？朕的龙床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上的，他以为让朕宠幸谁，朕就得宠幸谁，单凭这他就该死。江嫔不是随便什么人，她的父亲是北大营的重将，驻守边关，几次命悬一线，两位哥哥也都死在了战场上。此次北营军与梁国交战，大获全胜，江家只有江嫔一个女儿在皇城。江父本就挂念，如今失去一条胳膊，本就心智全无。臣妾认为，应是让江父知道，他的女儿在宫中生活得很好。于他而言，天底下怕是没有比女儿得到圣宠更大的安慰了。是以，臣妾才擅自安排让江嫔侍寝。为何咱家听了感觉江嫔有些可怜呢？皇后娘娘坐等离座。好得很呐！皇后不只要控制朕的后宫，还将手伸向前朝了。说这些事，你都是从何知晓？后宫不能干政，皇后这是犯了大戒。这些都是家书中提及。家书？皇上，这便是老爷今日送来的信。危强无儿，此前你言想尽皇后之责，将妃嫔们当作姐妹关怀，为父深感欣慰，特此查到些许，万望能助你。真是朕的好皇后，做的这般面面俱到。萧玉没那么好诓骗，随即让人去对照字迹。等待结果的过程中，他看皇后倒是镇定得很。不一会儿，刘世良回来了，回皇上，却是凤大人的字迹。萧玉立时看向凤九言，透着些审视意味。凤九言则半低着头，脸上没什么表情，倒是一旁的莲霜冷汗直冒。还好那封信是娘娘提前吩咐，让我按照老爷的笔记仿造的。我能得夫人赏识，其中一个原因便是能模仿书画。没想到今日能在关键时候帮到娘娘。除了臣妾之前说的那些，选择江嫔，还是因为她平日与皇贵妃交好。臣妾自以为皇上看在皇贵妃的面子上，也会爱屋及乌，善待江嫔。皇后过犹不及。他不喜欢江嫔，但更不喜欢她这个皇后。不过他也不得不承认，他先前所说有关江嫔父兄的那些话，竟真的入了他的心。那便请皇上信守承诺，按照圣旨所言，继续雨露均沾。既然你要朕雨露均沾，朕今日便歇在永和宫。暴君要留宿永和宫，皇帝留下绝不是为了宠幸我，江嫔才被赶走，皇帝就临幸我这个皇后，势必加深江嫔的误会，并且让其他妃嫔都以为我在拿江嫔当邀宠的垫脚石，从而越发孤立我。怎么，皇后不愿意？皇上，臣妾此前言语无状，干犯盛怒，以戴罪之身日夜反省，实是不配伺候圣驾。皇后倒是有自知之明，摆驾去凌霄殿。娘娘，吓死奴婢了！娘娘，皇上没有宠幸江嫔，您想让他打破皇贵妃独宠，便是失败了。不仅如此，既得罪了皇上，又与皇贵妃、江嫔有了嫌隙，我们的处境岂不是更糟糕了？江嫔与皇贵妃走得近，近水楼台先得月。但凡皇上对她有意，早已宠幸了。啊，那您明知皇上不会宠幸江嫔，还安排她今夜侍寝，您也是明知皇上不喜，才故意直接把人送去紫晨宫的吧？想打胜仗，就得有耐心，给敌人出错的机会。这娘娘，奴婢愚笨，听不懂。突然让皇上雨露均沾，他定然不会照做。与其等着他找借口不做，不如先促使他犯错。只要他不占理，我们就能占据制高点。奴婢好像听懂了，又好像没懂。不出3个晚上，皇上便会去江嫔那儿，这次他不会再出尔反尔。皇后竟然平安脱险了，她都和皇上说了什么？回娘娘，奴才还没打听到，只听说皇上离开永和宫，并未降罚于皇后。娘娘，皇上来了。皇上，爱妃的头几可好些了？有皇上记挂着，臣妾一点不疼。皇上，今晚就留在臣妾这儿，好吗？同样是我的妃嫔，其他人都想留我，唯有皇后说是戴罪之身不配侍寝，却好似巴不得我赶紧走。萧玉在凌霄殿没待多久，就回紫晨宫了，不比皇贵妃的淡定。江嫔听说皇后无事，气得脸色发紫。是皇后害我。娘娘，皇上命人送来了赏赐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娘娘，听说皇上离开永和宫后就去了凌霄殿，肯定是皇贵妃对皇上说了些好话，这赏赐就下来了。您可得好好感激着呢。是啊，还是皇贵妃姐姐真心待我好，不像那个皇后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紫晨宫，萧玉坐在床帐内，一直在复想永和宫里的对话。不对，朕那时是想杖责皇后的婢女，以示惩戒的。从皇后提起江嫔的父兄起，朕便顺着她的话往下。
到最后竟没再提皇后随意将人送到紫晨宫一事。再者，皇后为江平讨宠，为何不提前告知，反而先斩后奏，等朕把江平赶走了，再扯出江父之事？这做法倒像是给朕下套，等着朕犯错。该死！皇上，您要起义。皇上，奴才若做错什么，自罚便是，可别让奴才脏了您的脚。你是不是也觉得皇后说的在理？皇上这大晚上的，怎么提起皇后了？滚下去！没规矩的东西，朕还没有传唤，就这么进来了，都被皇后带的没了规矩。是。昨晚竟出了这么多事。是啊，谁能想到皇后居然安排江平事情？不，相比之下，更让哀家想不到的是皇上。他既然怒气冲冲地去了永和宫，居然没为难皇后。这期间发生了什么？你可知晓？老母也不晓得。你去给秀婉带个话，让她暗中多和皇后走动。是，太后。姑母这是怎么了？居然让本宫去讨好皇后，她也不看看皇后入宫后闹了多少岔子，谁沾上她，必然要倒大霉的。娘娘，太后或许是看江平有了侍寝的机会，就有些心急了。哼，江平那算什么侍寝？如果侍寝是被皇上赶出去，本宫宁可不要。娘娘说的是，奴婢听说江平娘娘一大早就去凌霄殿了，估计还是觉得皇贵妃更可靠。姐姐，皇后真是卑鄙，昨晚突然要嫔妾侍寝，都不给嫔妾拒绝的余地。后来果然皇后没安好心，她定是瞧嫔妾和姐姐您亲近，故意这么做。行了，江嫔，在本宫这儿收起你那点心眼，现在跑来哭哭啼啼有什么用？昨晚也没想着告知本宫，怎么？你是觉得本宫会嫉妒你，会出手阻拦你侍寝？就这点本事，难怪会被皇后算计。哼，谁害了你，你就自个儿报复回去。向来只有本宫把别人当刀使，没有反过来被人利用的，懂吗？是，姐姐。娘娘，您真的不出手制宜治皇后？皇后以为靠着那药胁迫皇上，就能让皇上宠幸后宫其他女人，让本宫失宠？本宫还真就一点不在意，毕竟那些庸脂俗粉，皇上看都不看一眼。瞧瞧，昨晚皇上不是还来了本宫这儿吗？皇后费尽心机，在本宫眼里不过是跳梁小丑，不痛不痒的。本宫操耐心作甚。娘娘说的是，皇上心里只有您一个，没人能动摇您独占圣宠的局面。然而到了晚上，凌霄殿早早摆好晚膳，却迟迟没等来圣驾。去瞧瞧，怎么回事？娘娘，皇上去了江平那。什么？皇上怎么可能去江平那？皇上，您尝尝这道珍珠八喜汤，知道您要来，臣妾亲手做的呢。皇上，您每天要看那么多折子，这酱醋羊肝最是明目了。皇上，江平，实不言，请不语。皇上恕罪，臣妾只是太高兴了，能不高兴吗？今晚我就要侍寝了。皇上，摆驾，紫晨宫。皇上，您这就要走吗？这江平娘娘真是一点眼力见都没有。皇上能来意气用膳，已是天大的恩赐，还是看在他父亲战场有功的份上。他如此话多，别说皇上了，连咱家听着都聒噪，真是不讨喜。娘娘，皇上果然去双华殿了，您说的可太准了。只可惜皇上用完晚膳就回紫晨宫了，并未宠幸江平娘娘。我这次如何？娘娘，要不您再练练？不好看吗？我怎么觉得进步不少呢？烧了。娘娘，皇上去双华殿，皇贵妃那边一点动静都没有，看起来完全不在意。娘娘，您又要出去？打算就一个人。有刺客，何事？皇上，刺客留下了此物。明晚亥时，华清宫为君解毒。他竟还敢来，看来他已经知道了朕的身份，居然直接把字条送进了紫晨宫。呵，这皇上只派这么些人，是瞧不起我吗？一起上！若不欢迎，我走便是，何必如此大动干戈？让他进来，不怕朕杀了你？杀我？哼，除非你不想活了。那晚让你解毒，你逃了，如今为何又改变主意？那晚我以为您只是个侍卫，后来知道您是当今圣上，为了南齐的江山社稷，我得救您。过来，请您宽衣。萧玉解开腰封，露出他的大片胸膛，那银线停留在上次他逼过毒的位置。我将银针扎入您的这几个穴位，可不要动，你身体里的寒气在慢慢溢出。
片刻后，萧玉又感觉到那股暖意，像骄阳融化他体内的寒冰。此毒无法一次性清理，今日到此为止。10日后，同样的地方与时间，我再为您施针。凤九言收了针便要离开，突然，男人扣住他肩膀，他本能的出拳，被他另一只手握住拳头。您这是何意？没见过河还没过，先拆了桥的。抓了你，朕才安心。来人，拿下刺客！凤九言如同狡猾的泥鳅，一把扯下他的裤头腰带，一下便挣脱他剩下那只手的控制，从旁侧窗户一跃而出。萧玉看着刺客逃走的方向，嗓音幽沉冷冽：“给朕杀了他！他竟敢扯了朕的腰带，找死！”皇上，属下无能，没能将刺客捉拿回来。每人50丈，叩谢皇上不杀之恩。奴才滚！萧玉现在怒气正盛，是陆玉一条狗都会踹一脚的时候。刘世良赶紧撤开，悄悄抬眼瞅了下里面的情况，只见有2个侍卫挂在树上，还有一个倒在井边，其余的互相搀扶，好似经历了一场大战。娘娘，您回来了。这是腰带，我怎么记得娘娘出去时拿的是9节鞭？方才跑得太快，忘记把腰带给处理了。娘娘，这该怎么处理呀？留是肯定不能留的，但如果就这么扔了，好像也不行，毕竟还要继续给那暴君解毒，不能因为一己之私坏了大事。想必身为皇帝，他的心眼儿也不会那么小，先藏好，下次解毒时给他送过去。娘娘，这腰带的主人是谁啊？皇上的。什么？娘娘，您今晚就是去偷这腰带的？我像是那么无聊的人？腰带是我从他身上扒下来的。皇上的腰带都敢扒，娘娘好猛啊！江嫔抚摸着皇上赏赐的金瓶，眼中流露痴迷，脸上泛着红晕。她从未见过像皇上这样英俊的男子，光是瞧着就叫人脸红心跳。她的语气掺杂得意：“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他们私底下是怎么瞧不起我的。都说我只知道拍皇贵妃的马屁，瞧瞧我这不就成功了吗？皇贵妃那边，他们想攀都攀不上呢。”是娘娘，奴婢也打听过了，老爷并未给皇贵妃送什么礼。看来都是您这1年多的宠亲感动了皇贵妃。哼，皇后害我沦为全宫的笑谈，我这辈子都记得。对了，我让你做的事如何了？娘娘放心，今日奴婢已经收买永和宫的小太监，让他在膳食中放上滴水观音，能叫皇后喉咙肿胀未烧灼，够她难受几天了。估摸着她今晚就会动手。很好。娘娘，奴婢听说皇上去娴妃那边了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明明我与皇贵妃更亲近，皇贵妃为何会帮娴妃？是真的，娘娘，一定是娴妃中途把皇上勾走了，一定是。来人，备上本宫做的珍珠八喜汤，本宫要去见皇上。江嫔娘娘，皇上在和娴妃娘娘用晚膳，奴才不好进去传话，您还是回吧。刘公公，皇上爱喝本宫做的这汤，您就给送进去。娘娘，咱家有句话，您别不爱听。皇上答应皇后娘娘雨露均沾，您那双华殿已经得了恩宠，这之后就轮到其他娘娘了，您要知足啊。不是皇贵妃让皇上临幸本宫的吗？娘娘，这是江嫔派人送来的，请您务必品尝。放这儿吧。孙嬷嬷走后，莲霜立马拿出一根银针来试毒。先前那汤里就有滴水观音，幸而凤九言行走江湖那些日子，就养成了饭前验毒的习惯，倒是将莲霜弄得杯弓蛇影，怀疑这汤里也有毒。银针没有变色，掺了滴水观音的解药。解药？娘娘，难道江嫔知道？很明显，派人下药的是他啊！那他还本性不坏，爱憎分明。江嫔的性子倒是很像我的一位故人。娘娘，定要查出被收买下毒的人。先不急，永和宫的漏洞何止1、2。娘娘，宫里最近为了抓刺客，出入都变严了。下次解毒，怕是会更加凶险。娘娘，解药已经掺在汤里送过去了，皇后娘娘应该会没事的。您别担心了。皇后竟知道本宫的父兄，人人都觉得本宫为了争宠，无下限的讨好皇贵妃，毫无自尊。其实本宫只是不想再失去任何一个亲人了。本宫只有受宠，才能求皇上恩典，让他将父亲和兄长从边关调回来。可兄长他们没等到本宫出人头地的那天就没了，如今只剩下父亲。娘娘莫伤心，您哭，奴婢也想哭。最令本宫意外的是皇后娘娘，没想到她是真心想让皇上雨露均沾。皇后到底是个怎样的人呢？本宫实在对她有些好奇了。皇后真是给了哀家好大一个惊喜。是啊，没想到皇上真被皇后给说服了。皇上真的驾临了个宫，凌霄殿那边很冷清。老奴听说皇贵妃这几日动辄发脾气，想必也快坐不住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一会把哀家那胭脂水釉梅瓶取出来，给皇后送去。太后，那可是您最喜欢的花瓶，送去。
另外，让秀婉也机灵些。皇上虽进了皇后的族，且不许人探望，但总可以偷偷送些东西进去。是太后。殊不知这次不用太后提醒，宁妃早早的就暗中给永和宫送东西了，而且不止宁妃，舒大人，舒贵人的父亲，他怀里捧着个檀木盒。往日舒大人没少在公道上等他，就是为了托他给皇贵妃送礼，好给舒贵人一个侍寝的机会。不止他，其他妃嫔的家人都这么干，是以凌霄殿捞了不少油水。赵钱以为这次亦是如此，手已经伸了出去。这是要送给皇贵妃的吧？正好。舒大人突然后退2步，一副把他当成匪盗的样子。不，赵公公误会了，这是要托人送给舒贵人的。赵钱倒也没多想，可等他折回时，却见舒大人拦下一个太监，谄媚十足。那不是永和宫的管事太监吗？赵钱将自己的所见告知皇贵妃，后者眼底闪烁着锋芒。妃嫔虽有公分，但平日里赏赐宫人、打点宫外关系都需要钱，他又过惯了奢华的日子，若失了那些妃嫔家人的讨好，便是一大损失。去查，除了姓舒的，还有谁暗中给永和宫送东西了？是娘娘。皇上，您请用。今晚就是和那刺客的10日之约，不知他是否会去华清宫？毕竟上次朕差点捉了他。皇上，萧玉早已厌烦了和各样的女人用膳，加上今夜还有要事，他想快些结束，遂干脆的喝了汤。一旁的舒贵人见此，暗自松了口气。汤里他放了鸳鸯伞，能做床子间助兴之用。今夜我定要留住皇上。摆架子成功。皇上，臣妾还准备了一段小曲儿，想唱给您听。这么想唱曲儿，明日便出宫去，又不是什么卖艺女子，学的什么勾栏瓦舍模样。皇上，属下在紫晨宫发现此物，是那刺客送来的。萧玉打开盒子，里面装着的不是别的东西，正是他那被扯走的腰带。腰带上放着一张字条：孔君有埋伏，已移至长信宫。哼，还挺谨慎，竟然改了地点。怎么会这样？只差一点，药效就快发作了。难道今夜注定为他人做嫁衣了？娘娘，皇上怎么？这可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凤九妍刚来到长信宫，一道法力劈了过来，他迅速撤步躲开，而原先所站的位置，地面凭空出现一道裂缝。如此强的内功，方才若是被击中，只怕他的5脏6腑都要被震碎。萧玉抬起一只手，一只木凳隔空被卷起，而后他的手一挥，那木凳就朝他飞来。您若不想解毒，在下定不会强迫，可至于赶尽杀绝？杀你无需理由。萧玉聚起一团火球，砸向凤九妍，他脚尖一点，冲破屋顶，飞了上去。想跑！侍卫们藏匿在暗处，按照皇上的安排，他们无需插手殿内的打斗，只需做好防守，不让那刺客有机会逃出长信宫。他掉进水中，等他从水中跃起时，暗器飞来，直击他右肩。我靠，暗器有毒，是软金伞。他瞬间无力，倒在了地上。不服输吗？不服输吗？卑鄙，竟然给我下毒！他居高临下地俯视着他，却见他的衣裳湿透后，包裹着那玲珑有致的身子，并且领口散乱，露出冰肌玉骨。突然间，他体内迅速升起一团火热。朕身体怎么燥热起来？看着这个女刺客，竟觉得没那么厌恶，这不正常。凤九妍觉察到他的变化，以为他是天水之毒发作，动作迟钝了。他抽出一根银针，试图反制。突然，男人扛起他，并将他扔到了榻上。朕不杀你，但你得帮朕。这暴君炽热猩红的眸子，以及他沉重的呼吸，不妙，他这是重要了。凤九妍身中软筋散，浑身无力，而男人整个身体向他压来，如同一块来自天外的巨石，又硬又烫。凤九妍的头偏向一侧，眼前所见越发的模糊。就在他快要昏厥时，脑海中浮现一抹身影。江言，清醒。不行，若是没有解药，1刻钟后就会彻底昏迷。难道我就要这么被迫成为暴君的解药吗？忽然间，凤九妍低头看向他脖颈，那道银线又出现了。糟糕，天水之毒属寒，身中这毒的人，一旦遇到热性药，会导致2股药性互克互生，毒性加倍。意志力不够的人会立马暴血而亡。如此下去，暴君危在旦夕。可我也中了软金伞，自身都难保。帮朕解毒。软金伞的解药，萧玉身上有解药，幸而他还有一丝力气。随即，他拿出一颗黑色药丸，毫不温柔地塞进他嘴里。现在需要先压制那春药的药性，才能避免天水之毒持续发作。恕我冒犯了。凤九妍一针下去，很快就有了效果。萧玉体内那股火海被浇灭了大半，他的神智也有所清醒。突然，他睁开了眼，只因他感觉到躯骨气冲被扎了针。可恶，竟是那个位置！他想干什么？埋伏在外面的侍卫等了许久，也没听到殿内有什么动静，足足安静了大半个时辰。突然，一个身影飞出，是那个刺客。放他走！
皇上拿去烧了。难道是？一定是皇上近日在个公用晚膳，每次都是大补，又不愿碰皇贵妃以外的女人，可也不至于大晚上的来这冷宫发泄啊。玩好你的眼睛，否则朕不介意挖了她。皇上息怒，那女人简直该死！虽说她是隔着谢库施针，全程规规矩矩，并无冒犯，但她还是看到了不该看的。若非她今晚有功，朕定会拧断她脖子。娘娘，您痛吗？如果你几次九死一生，就不会觉得这点伤很痛。今晚也是凶险，若非暴君身中春药，也没机会逃脱。不过他还算有道义，没有让那些侍卫来追捕。话又说回来，是谁给他下的药？娘娘，娘娘，淑贵人出事了，说清楚何事？一大早，刘公公就带着人去了，好像是从淑贵人宫里搜出了什么药，说他谋害皇上，这可是重罪啊！淑贵人应该不至于那样蠢，只接下烈性药，或许只是下了让人意乱情迷的软性药。交皇后也只当自己兴致上头，即便要查，也查不出任何药性。错就错在淑贵人不知道皇上体内还有天水之毒，会令药性暴涨。淑贵人确实咎由自取了，此事与永和宫没有任何干系，无需再打探。虽说娘娘这么做很冷酷，但在宫里头，谁不是为自个儿想？何况淑贵人谋害皇上，没人保得住，还祸及家人。淑贵人施以重刑，逐出皇宫。皇上，您没什么事吧？臣妾可担心了。今早听闻淑贵人的事，臣妾大为震惊。舒大人为了她能得圣宠，暗地里费了不少心力，他真是不孝。舒家人做了什么？皇上，臣妾听闻舒大人给皇后娘娘送礼了。宫中禁止私相授受，皇后这是找死吗？皇上，或许皇后娘娘不了解宫规，才会犯下这样的错误。臣妾担心淑贵人谋害皇上，牵连了诸多人。皇后娘娘又与舒大人有所接触，只怕被人议论，说他们早已暗中密谋。毕竟宫里的女人都想得到圣宠，只有皇后例外，八心八肝让皇上您宠幸别人，这等于是给了淑贵人下手的机会。且不说别的，单是私相授受这点，皇后就应当受罚。这架势，该不会娘娘又犯什么错了吧？臣妾参见。搜！侍卫们当即在永和宫内翻找。皇上，贿赂之物在此。皇后，你该当何罪？朕的皇后竟这般缺银子吗？她才入宫多久，居然已经搜刮了这么多？若再让她继续做这个皇后，不知要贪成什么样。皇上圣明，臣妾的确缺银子，不止臣妾，后宫的姐妹们更是如此。皇贵妃的月俸最高，每月66两白银，其次是宁妃、娴妃，月俸25两白银，接着是江嫔她们，每月16两。贵人的月俸仅只有8两。即便是每月8两，宫中难道会少他们的吃穿用度吗？皇上，妃嫔们身为各宫之主，身边伺候的人何止1、2？您专宠皇贵妃，宫人们看人下菜碟，对没有圣宠的妃嫔阳奉阴违，甚至中饱私囊，以致他们冬日少炭，夏日缺兵。如此，众妃嫔便需要自己上下打点。这与你收受贿赂有何关系？妃嫔们的月俸不够，他们的家人虽送些银钱入宫，臣妾认为这情有可原。既是他们的家人所赠，怎么都在你这永和宫？原因有2：其一，他们若直接将东西交给众妃嫔，便是不合宫中规矩；其二，宫中人多手杂，层层搜刮后，到了妃嫔们手中的，便所剩无几，是以都送到臣妾这儿，再由臣妾以正当名义赏赐各宫，过个明路。萧玉的脸色依旧很冷，显然对于他所言，他不信。凤九言朝莲霜使了个眼色，随后莲霜拿出一份册子。臣妾知道，一面之词很难令人信服，这是臣妾所记的账本，上面清楚记下各宫亲眷送来的财物明细。臣妾本打算等禁足过后，再交由各宫。皇后既知此举不合宫规，却还是收下了宫外之物，不怕朕治你的罪吗？来人，将皇后拖出去，杖20。